忙找个大青果来海洋回家好吃。你慌啥子嘛，来回家大忙都搞定啥。今天天气嘛就打滑噻，过两天落雨从打吧行嘛。要的啊，走嘛。燕子当然接得动，随便打下都是几十颗。啊，接着当真接得好了。好漂亮，你看。好了，差不多了，跟第二个牛姐。这家伙实际的很，这乖点的才能跟海燕就是。来娃娃在回家好看。来娃你抢嘛，我拿个东西装的。漂亮。乖点的感觉。拿个不买装的了娃。对。啊，苗子袖子和尚老了，你好，你又加一位吃了，这些金狗肉。我自己回去回来的，很爽还是可以。那点烧酒赶紧熬一下，别吃。那你把水烧进，我要出个水。哦，我带你吧，你。把这个青龙果的装进去，我头跟它封了，免得青果断。哎，有了呢。那我大气喷喷的搂得喽。喂，郭小子，我选择了你，你选择了我。老弟，来送我青果吧。老弟，我一定会爱你。好，我们切成条子。哎，老李，吃点东西。好的。今天来录了。王红，老王，快坐。找你来哟，还吃了。小哥，那味道将要合适。那你家人多吃了肚子，不吃饭了的。要的，好吃。老王，你这真的，我觉得不吃饭，你吃这东西。